这位讲呢，真寒，这阵人包括敢若肉粽共款。因为你看这阵人真正是互人真佩服。因经过克兰州6天5暝魔鬼训练后，陆战队两车侦察大队学员爱经过最后的测验，伊就是要爬过未如是这个人间地狱的天堂路。加上嘛接受邀请，为这学员呢伫加油，要人发挥爱的力量，用金的当作鼓励。 不管是暗时长跑，还是伪装，想要加入水鬼仔队，都要严格训练。你在干什么？我跟你讲，你再给我溺水的姿势，你就退训。伫真来路口桥顶伫爬，经过克兰州6天5暝，过暗暝魔鬼训练。海军陆战队两车侦察大队侦察专用班第151期为24人，大家剩18人，总算来到最后一关天堂路。 若爱爬爱搁做活人操，若是动作无确实，都爱停来。因为错误标准就不变标准。各位，在前面，我也爱你啊，再回上一道去好了。在第50公尺考验体力甲意志力，边仔亲人就算搁较唔甘，嘛一直画加油。 亲人女朋友爱的力量，拢是前进的动力。总算别个终点做完动作，如愿摕到活人的臂章。食一个汤啊，代表苦尽甘来，所谓辛苦拢化为欢喜目屎，甲身躯荣誉的伤痕，嘛代表成为国军水鬼部队上新的战力。